小犬台风来势汹汹，强风豪雨造成兰屿开元港内8成渔船翻覆，更有多处民宅屋顶掀起，铁皮屋吹垮，也有国小内的树木几乎全部倒塌。兰屿高中多间教室窗框被吹垮，学生及老师短期内无法上课。校长是总务处，可容纳80人的多功能会议室，整个大门都被吹掉，连那个窗框都被吹走了，天花板也被吹掉，现在都是停电的。学校昨天晚上宿舍淹水，然后图书馆淹水，然后学校里面的树全部都被吹断，所以明天可能没有办法上课。校长表示，因为倒木相当多，硬体建筑也损害严重，急需链锯以及重机具进驻。而台东教育处也表示，会全力协助校园抢灾。第一个呢，就是抢灾抢损的部分，有关于让这个学校能够很迅速，能够恢复他们的复课。我们会在这个部分呢来协助学校。教育处长表示，由于兰屿地区受灾严重，将向中央申请协助之外，也期盼外界企业赞助以及大量志工进驻，尽快恢复校园，让老师及学生能正常上课，共同协助兰屿灾后重建。原事情我们台东兰屿才有报道。